弃儿育。大家好，我是氪金七，号里还有4亿，本来打算猛攻，后来想想还是算了。我准备每天带几百万去地图，随便找个钥匙房把装备丢下。今天带了两个 IND50 头盔，并且配了两个热成像，两件 BT101， 一把我直播用的黄金 H4， 配了500发995，顺便给你带了一些补给品。地图我选择宝宝电视台，毕竟从接触暗区特别开始，我就一直在玩电视台。宝宝台有很多萌新，也有很多跑刀的兄弟，因为最近比较忙，所以没有时间直播，能力有限，尽力而为。如果有幸捡到我装备的兄弟，记得录屏告诉我，里面要有我的名牌哦。至于我会给你什么惊喜，那就期待第一个捡到我装备的兄弟吧。大家晚安。